对，音乐这条路上，然后因为我很喜欢弹吉他，然后永远都是抱着它这样子，然后摸着吉他也大概有快20年的时间这样。那从以前就是看着 VCD， 对，那个时候还有 VCD， 现在应该也还有，要找。那个时候就看着在表演的影片这样子，然后就是拿着吉他，想象自己也可以弹，然后听着他演唱的声音，然后就是一直拿着吉他去抓那个歌这样。然后也后来想一想，怎么想到自己当初那么可以这么疯狂的？那到现在已经摸了快20年了。那我想说，这首歌也是一直在告诉我，每次表演的时候也是一直在告诉我，就是要记得当初那种热情，对音乐的热情，所以写这首歌。好，记得吗？这现实退缩，你的勇气了吗？嘈杂的世界复杂了你的想象，内心的挣扎给你的只是一次一次的伤，就像走在无尽的道路上，之间内心的恐慌让你变得疲乏，有人坚持有人放弃，动摇你的决心了吧？努力追寻那甜美的果实，你还记得吗？属于自己最适合的颜色。
是一道属于你的曙光，就在远处不会太远的地方。静下心来听听自己心中的呐喊，尽情撂下的泪水会是你说情绪，这样表达这个故事，这样，然后用我自己老的声，人家说老的声音，然后老灵魂这样，然后去诠释。所以专辑的名称叫《古老的痛》，也是这样的意思，这样。对，那我接下来想跟大家分享的是专辑里面的一首歌，叫《光明的道路》。那这首歌，因为我相信，我是相信那个自然的信仰这样子，我们原住民自然的信仰的，在音乐这条路上，然后我碰到了很多的困难，很多的莫名其妙的事情，很奇怪。那我觉得这是对我来讲是一个考祖先在给我的考试，这样。那祖先给我的考试，让我去学习，然后得到智慧，得到勇气，这样。所以，在不管眼前是黑暗的还是光明的时候，我相信都是祖先在指引我的一个方向，然后叫我不要害怕，往前走下去。好，先唱，然后待会再好好介绍一下专辑。然后这是母语歌，台湾组的。我个头，哎呀，阿根，安那都不拉拉，阿个穷安安古西呢，哦，家人江苏。Samai ya sekarai Uka izwa ke ngapar lala lingkusi ni Oh, dapu pitsuru janusu Akiras ayai ngakun Anna temerara ngakacungan ngangkusi ni Oh, jarang jangsu Samai yaSekarai kucang kau angas suku sini, oh tapu bicu janusu.
在这美丽的土地上，在这光明的道路上，我们不要害怕，不用害怕，按照我们的心，主灵必定会指引我们方向。Shoot you, tap it, do what I got.